清明，黄庭坚，宋代。佳节清明桃李笑，野田荒冢只生愁。雷惊天地龙蛇蛰，雨足胶原草木柔。人岂觊觎娇妾妇，是干粉死不公侯。闲鱼千载知谁是，满眼蓬蒿共一秋。清明时节，桃红李白，含笑盛开。田野上那些长满杂草的坟墓令人感到凄凉。春雷滚滚，惊醒了冬眠中的龙蛇百虫，春雨充沛，滋润郊野旷原，使草木变得青绿柔美。古有其人出入坟墓间乞讨祭时，以向妻妾夸耀，也有借此推拒做官而被大火烧死。不管是贤者还是平庸之辈，千年之后又有谁知道呢？最后留在世间的只不过是满目乱蓬的野草而已。